坦白讲，要买一个1亿元的房子，对我们来讲不是很困难的事啊。我也不用去装穷，我们本来就买得起。原来8月24号这个时候，柯文哲说的是大实话，真的没再给你装穷，因为阿贝早在5月份就花完千万置产了。此刻的柯文哲或许很懊悔当时这么说。我现在住那个房子要去卖，应该有可以卖到6000多万，应该没问题。我在杭州南路还有建旧的公寓，新竹农地凑一凑是够，根本不用凑，手头现金就是够。柯文哲的说法一一被打脸，其中最肿的或许就是这阿贝抛出这番话的前一天，8月23号，脸书上说陈佩琪的确考虑换屋，但房价很高，管理费比我月退还多，所以计划就停在那里。所以这计划现在是停在济南商办吗？短短几天内，谎言接连被戳破。柯文哲等于是拿他的社会公信，拿他的人格，甚至拿选民对他的期待，他把他完全抹灭掉。他只为了一个目的，就是老子不要被抓去关，这样就好了。你5月10号捧现金买房，你好意思在5月19号才过9天吵说你没有钱，没有居住正义，然后哦连梅子粉都没有？我觉得说你现在是人设崩坏吗？连胜文也说柯文哲人设毁灭的话很难自圆其说，但现在是连同党的形象也要毁了吗？过去说过民众党中央党部可能要搬到现在柯文哲办公室的台玻大楼，说是两者要合并，结果现在又蹦出个个人办公室，到底哪一个说法才是对的啊？明明他们的党部办公室都已经多到不知道要在哪里用了，你怎么可能还买一间还挂在自己的名下？中华民国总统选举史上以来，特别是落选人，从来没有人把选举补助款拿来买房子的啦。清廉清正的台大医师，如今成多金三宅医生。东森新闻政治中心综合报道。